都无法度，两千八块买这种的。三盒要算多少？出生蛋吗？三盒三百六，正好。来，再等我一下哦。哪个是先走的？咱的一般室外是爱五月中旬掉出来，你那些外只拢温室，啊温室的。你这边哪种蛋比较好卖？比较好卖的是那个礼盒装的，但是一个早上都卖完了。是哦，因为我们当初就是在卖的时候啊，没有想说，那个就是。我们那时候没有来这边，所以我们就不知道这边的消费的那个形态。然后他们这边就是很习惯，就是买像这大姐一样买三盒的。那我们就没有设计那个盒子。像很多就是那种差一点啦，有的我都是买那个大的。对啊，因为他们大家都喜欢买30颗，就比较刚好。那我就是这种盒子就不太好，就一次买一个月的量。对对对，大家都是30颗30颗这样子。